大家好，我是阿芳，欢迎大家来到阿芳的编织课堂。今天这节课呢，我们一起来学习一款花朵的斜挎包。这个包包的原材料呢，跟我之前那个向日葵包包是一样的，然后它的大小容量也是一样，它就是中间的这个花朵不一样。之前的那个是向日葵，这个呢是芙蓉花，我觉得蛮漂亮，所以把它介绍给大家。这个呢，我勾了两个颜色，一个主色呢是绿色，一个主色呢是白色，大家看一下自己喜欢哪个颜色，自己搭配好吧。你看这个花朵的颜色也是不一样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呢是大红色勾的，这个呢我用的是玫粉色。你看喜欢哪个配色？这个线稍微细一点点，所以勾出来它看起来要稍微小一点点。这个线呢稍微粗一点点，我都是选用家里的零线勾的，大家也可以跟我一样，看勾出来是不是蛮漂亮的。好的，我们一起来进入课程吧。好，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包包哈，这个包包呢我基本上勾完了，还剩包带没有勾。我这个呢用的是无骨的牛奶棉，总共是三个颜色，花心是黄色，然后这个呢玫粉色，其他都是绿色。大家可以用四个颜色，也就是说我们这一圈跟这一圈用绿色，然后其他的这个地方呢可以用别的颜色。然后这里呢，这个郁金香的花朵跟这个花朵的颜色是一样的哈，可以多用一个颜色，看你自己家里这个零线的情况。我呢用的是无骨的牛奶棉，然后呢工具呢是 3.0 的钩针，我们还需要一枚缝合针。缝合针呢是干嘛用的？等一下我们藏线头啊之类的，好不好？我们先从这里开始勾起哈。你看像我这个黄色的呢，我就是用的两股的这个蚕丝蛋白，这个你只要合起来粗细跟无骨牛奶棉差不多，稍微细一点也没关系哈。我们先在手上绕两个圈，然后呢给它把钩针插进去，勾一个两个，两个锁针代表一个未完成的长针，然后呢我们继续在这里勾一个未完成的长针，钩针上两个线圈直接给它二并一。好的，一个找寻针，再勾两个锁针，这个呢就是一组。我们第一圈呢总共在这里勾八组，你看一个两个，两个未完成的长针，然后把钩针上的线圈全部三并一，然后勾两个锁针，再来一次，一个两个，勾两个锁针，总共是八组哈。像我们中间这个颜色呢一点点就够了，它只勾一个花心，大家呢随便用什么颜色，如果你家里没有黄色，你可以用蓝色呀紫色呀，反正任何的零线都可以哈。总共八组，一二三四二四六，还差两组。我们勾这种手机包呢，它的目的呢它就是灭零线，所以呢你不要说一定要用什么颜色，花心一定要黄色，这个没关系的哈。好，最后一组勾完了呢，我们在这里给它中间这个二并一的地方给它引拔连接线圈，中间这个线圈我们可以拉紧，这个颜色呢我们就可以给它剪掉哈，线头留长一点，等一下我们好藏线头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勾这个花朵，这个花瓣的第一层呢我们是在这里勾，就是我们这两个锁针这里，我这个呢也是两股的蚕丝蛋白，大家也可以反正就是把家里的零线给它灭掉就可以。我们先给它打个活结，好，随便从哪里给它穿过来哈，随便找个洞洞，就是我们两个锁针的洞洞里面，我们给它好勾这个锁针之前呢，给它把这个线头拉过来压住它。好的，一个两个，然后呢在线圈里面勾一针两针三针四针，勾完四针长针以后勾一个锁针。好的，然后继续在这里给它勾一个短针，我们的第一个花瓣呢就完成了，看就是这样。然后这个线头呢我们可以继续给它稍微拉紧一下，
好，我们到下一个空格里面，也就是第二针找寻针跟第三针找寻针之间这两个锁针这里空格里，我们给它继续勾，勾花瓣，勾第一层的花瓣，先勾一个短针，然后再勾两个，勾一个吧。好的，继续在这个圈里面，啊，不是圈，就是在这个空格里面，我们勾长针，勾四个长针。一个锁针，一个短针，大家把剩下的六个花瓣给它勾完。这个花瓣呢，总共是八个，好不好？好的，我们第一层的花瓣勾完了哈。大家如果家里是零线的话呢，你可以第二层花瓣，你可以用另外一个颜色，或者说渐变色。像我们这两个颜色，它就可以做渐变色。第一层你用这个玫粉，第二层用大红色，或者用深玫粉啊，这样也比较好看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织片给它翻转过来，我们把相邻的两根线挑起来，看到吧，把这个钩针插进去，然后一二三四，好，到下一个两个花瓣，到下一组两组花瓣之间，我们把相邻的两根线给它合起来，好，又是这样，一二三四，这边也是一样哈，我们就这样吧，就这样把，也就是说我们挨着的两个长针的这个线圈给它挑起来，你不要在这里挑，在这里挑不好看的哈，它这个线头会乱，或者说你在它两个花瓣之间，它不是有个短针吗，插进短针也是可以的，这个又没关系，只要你想办法正面它不露出线头就可以，好吧，姐妹们自己它只是比上一层花瓣的这个花托多了，不是上一层，我们是这个哈，是这个找寻针，习惯的勾这种那种芙蓉花，说错了哈，多嘴多舌的。好，我们这个线圈呢也是勾八个。好，第一个呢，我们就直接在这里，可以直接在这里给它引拔连接，织物翻转过来。翻转过来以后呢，我们在这里勾，你看，一个锁针，一个短针，然后呢，在这里勾六个长针。第一层花瓣我们是勾四层，四个长针是吧？第二层花瓣呢，我们勾六个长针，其他的勾法都是一样的。二四六，好的，一个锁针，一个短针。你看后面每一个花瓣都是一样，大家自己把这个花朵给它勾完。然后大家准备绿色的线哈，我们准备勾绿色的，深绿、浅绿都是可以的，好吧？大家记住哈，勾完了我们这个两层花瓣以后呢，要用花瓣的颜色给它勾一圈这样的线圈，八个这样的线圈。你用别的用绿色，这里看得出来哈，不好看的。然后呢，我们直接随便找一个地方给它开始，绿色的线随便什么绿都可以哈。好，三个锁针代表一个长针，我们还在这里面勾两个长针，加上起立针总共是三个长针，然后再勾两个锁针，再勾三个长针，这是我们的第一个角。你看我们在这个线圈里勾了三个长针，两个锁针，三个长针，然后呢给它勾一个锁针连接，好，到下一组勾，下一个线圈里我们勾三长针一锁针。好，我们的第一条边就勾完了哈，第二条边我们也是开始勾角，勾三个长针，两个锁针，三个长针，一个锁针。好，在下一个线圈里我们勾三长针一锁针，也就是说我们两个这样的线圈为一组，第一个线圈的勾三长针两锁针，三长针，然后呢用一个锁针连接，第二个线圈呢我们勾三长针一锁针，总共是四组，四个角，好吧。好，大家看一下哈，这一圈的绿色勾完了，我呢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我们第一圈勾的是这种哈，就是属于祖母翻格，
然后呢，大家如果喜欢这种祖母方格，不怕它镂空大的话，你可以接着勾祖母方格。阿芳从下一圈开始勾了三圈长针，我感觉这样镂空比较小一点，更合适吧。反正我喜欢这样的。如果你喜欢祖母方格，你可以一直勾祖母方格。然后呢，你也可以不换颜色哈，一直勾下去。阿芳呢是打算换颜色的，拿出我们的主色白色，我用的是白色哈，这个包包。这个呢还是两股的细线，我这个是两股的开式米，所以呢这个包包像我现在做教程这个包包是几种线给它混搭起来的。好，我们在这个勾一个起立针。好，下一个长针里面我们也勾长针，这个呢其实跟我上一个向日葵的手机包是一样的，这一圈开始在长针上面勾长针，然后我们在拐角的地方呢是勾两个长针，两个锁针，两个长针。我呢也曾经试过这个地方勾三长针，两锁针，三长针，但是勾出来不好看，这个拐角的地方怪怪的。我全部勾好了一整片，我都给它拆掉了。好，这个地方呢就是边边上这个地方，就是在长针上面勾长针，我们这个锁针不管它，直接跳过去，我们只在长针上面勾，知道了吧？如果你在锁针上面也勾长针的话，它这个地方会不平，除非你手特别紧，手特别紧的姐妹，你这个锁针你可以勾一个长针哈。然后呢，我们到了这个拐角的地方，我们在这里勾两个长针，两个锁针，两个长针。看，我感觉勾长针勾出来的这个包包它就比较密实一点，没这么大的洞。像如果你全部勾的祖母方格，你看它这个地方就这么大的洞，这里洞大一点没关系，因为它有花瓣挡住了，是吧？好，这个绿色的线呢我们可以给它剪掉了，因为已经有包在里面包了这么长一段了，是吧？这个不用了。我们现在剩下的呢就是这样哈，大家看清楚，我们在长针上面勾长针，锁针不管它。然后呢在这个拐弯的地方四个角这里勾法都是一样，你看勾两长针，两锁针，两长针，自己把这一圈勾完哈。好，我们白色的第一圈勾完了哈，在这里引拔连接。好，继续勾起立针。然后呢后面开始就更简单的，我们只在长针上面勾长针，然后在拐角的地方呢我们还是勾两长针，两锁针，两长针，看到了吧？这个后面两圈大家自己完成吧。然后呢我说两圈，这个再勾两圈，你也不一定要跟我一样哈，因为每个人手法不一样，可能你用的线呢也比我的线要细。所以呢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我这个包包是怎么处理的。你看我这里呢勾完花朵以后，勾了一圈祖母方格，然后勾了三圈这个长针。勾三圈长针以后呢，我就是这个线头应该是在这个地方，我就直接在这里接着勾，勾另外一边，勾反面，这样勾，看到了吧？大家你喜欢多长呢多宽呢？不是多长，就是你喜欢多宽，你就跟大家说一下，我这个包包的宽度呢是15厘米，也就是说我这里总共勾了1、2、3、4、4圈，好吧？因为等一下我们还要勾一圈短针的，大家呢如果手紧的姐妹没关系，你就跟着我勾吧，跟着我勾一圈祖母方格，然后勾三圈长针。等一下如果你感觉不够宽，我们可以在边边上边缘多勾几圈短针，好吧？我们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，嘴巴又瓢了，就勾一圈祖母方格，三圈长针。我这里呢已经带大家勾完了这一圈祖母方格，然后呢勾了两圈长针了，现在我们再勾第二圈长针。哎呀，是不是太啰嗦了？好的，大家自己勾完吧。